就是这个游戏枪声很大，就是不能乱开枪，因为你一开枪，人家就发现你的位置。哦，然后反正这个游戏的重点就是谁可以活到最后一个，所以你要躲在人家后面那个偷袭啊，主要都是靠偷袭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每一场都是这个地图，这个就是安全区，我们要进这个安全区，不然的话等一下那个会有蓝色的圈会缩进来啊，退到蓝圈外面就会开始放毒，就是会扣血啊。然后像这个红红的啊，它也是随机轰炸，它会每一个不定时不定点的轰炸乱炸，然后你要躲在房子里面，不然就会被炸死。然后跑的时候尽量也不要在大马路上跑，像这个是不是人？这个好像就是人。因为今这一场是大雾，所以会看不清楚。对，没有十足把握就是不要开枪。你看它这边有个蓝色的线，就是蓝圈，它会慢慢的在缩，慢慢的缩。所以这个有点像狙击手的游戏的。不全然啊，只是你拿到狙击枪跟放大八倍的，你可以看很远的，你就会取得先机了，就是别人看不到你，然后你却可以把它射死。然后我要自动。他每一场啊的这个瞄准镜都是另外捡的，枪是随机捡的，弹药也是随机捡的，然后配件也是随机捡。那这一场我拿到八倍，所以他可以看很远。假设什么意思呢？假设我拿枪出来先蹲地，拿枪出来蹲地，我可以看到屋子里面，很清楚。那如果我没有装备八倍镜的话，我根本看不到你。先装。好，我如果没有装备的话，根本看不到鬼。哎，他就装上去了。啊，他只能看这样。如果没有装备八倍的话，他只能看这样。根本看不到里面嘛。对啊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有捡到八倍镜，这个是这游戏里面最好用装备的，你就可以看到屋子里面一清二楚。啊，我现在要先跑，因为我在圈外面。所以也有那种地图炮的武器吗？没有地图炮，就是手榴弹之类的，火箭筒之类的。没有火箭筒，就是冲锋枪，然后步枪跟狙击枪这样。哦，那狙击枪很少很少很少，就是那有毒气吗？没有，有燃烧弹，有爆破弹、闪光弹、燃烧弹。哦。然后这个游戏大部分的时间是很安静的，因为像我现在就是在比较外围。那如果等一下到圈里面的话，就是你看还有48个玩家嘛，那他会需要听声辨布之类的，是的，辨位，是的，所以声音很重要，最好是戴耳机玩，你会听得比较清楚。但如果你房间很安静的话，这个声音很大也没关系。嗯哼，你房间会怕吵吗？不怕。我期待你的第一枪。等一下，可能都没看到人就会被杀死。杀死就死了。杀死就死了，就一条命而已。好。对。所以你就是杀死，你可以退出，还是要等到他其他玩家玩？你看哦，像这个门开了，就是这个有人来过。对。啊，然后我现在这区被轰炸，变红了，有没有？所以我赶快找个地方躲起来，不然等下被炸死。然后把门关起来，假装没人来这样。那其实，在走路都有脚步声，都会被听得到。你把声音开大。对，我把声音开大。这个玩这游戏哦，会很紧绷，会被吓到。就是大逃杀。对。
然后它设定其实蛮密集的，像打破窗户可以用手打破，哦，它就不会远方的人听不到。但如果你是用枪把玻璃打破的话，就会被人家听到。所以有时候如果你要在里面要瞄人家，就先把现在轰炸，所以这一区应该不会有人。啊，蓝圈应该锁嘛，但我又出不去，我只能等轰炸结束。为什么出不去？因为现在轰炸，好，轰炸结束了。我如果刚刚冲出去轰炸，水饺被炸到就没了。啊，我现在已经到蓝圈外面了，所以你看我在扣血。所以我赶快跑到安全区。好呀，这个然后它会一直缩，刚刚是这一圈嘛，现在白圈又缩小了，所以它就逼你聚集到同一个地方了，所以这个游戏一场不会超过半小时。其实还蛮久的。啊，如果你提早死掉就结束了。对，反正最多让你撑半小时。最多让你撑半小时。你看我这个血一直扣啊，我如果你看已经有人安全区外阵亡。对，就被堵死了。如果你没有补救包，没有车，没有摩托车，你很容易就在外面，然后被堵死。所以能不能吃到鸡也是看运气的。对。就看你落点位置。前半部是运气啦，后半部真的剩下十个人的时候就跟技巧也很有关系。哦，前面那个就是安全区。对，我现在穿过雷，但是我现在这一区又开始在轰炸，所以你又要找个地方躲起来。对，我要赶快找个屋子躲起来，不然我会被炸死。有没有可能躲进去屋子刚好有人？有可能，非常有可能。现在轰炸，你刚刚血剩半条，对，被毒到了，我要赶快跑啊！我剩一分十几秒可以跑，好，轰完了。然后这个游戏可以切换，第三人称，我第一人称，然后你是站着跑、蹲着跑或趴着，他的动作很多。每一次游戏开始的地图都不一样，地图是一样的。就这样地图，但是飞机飞的航线不一样，它可能这样飞、这样飞、这样飞。哦，对。所以这跟游戏的熟练度有关。也是有。然后有些特别的区域武器会特别好，但可能也特别危险。这样。对，就人就会很多。像正中间的学校啊什么，然后枪声。这喇叭可以让我听得出来是右前方。对呀，因为这双喇叭。然后因为安全区在右边嘛，所以应该人都在右前方，但是现在起雾，看不太到。障碍物后面可以活下去。
没有？很明显，声音是从这边来的。嗯。不知道杀不杀得到人。飞机又要轰炸了是？飞机会空投补给包，它会像这个就是，哦，那里面哎，看到人吗？你有看到吗？有看到，有看到。对对对对。是啊，没有，死了不显示，控制器看不到，所以你现在趴着，我现在这边可以看到我的动态。嗯，我刚刚是有点半蹲，我被杀死。是啊，对，通常就是你要躲在人家后面杀人家。那刚刚我没有十足把握就开枪，所以他发现了我的存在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因为起雾，所以我就一直跟，一直跟，一直跟。那他可能太近了，他已经看到我，他就马上就反击。嗯，对。所以这个游戏其实就是很刺激呢，很刺激，没有办法放松，这游戏没办法放松。好。